不说的把它掐断。你应该没有收到我以前。
丁一哥，安贝尔爸爸真够气派啊，一个人包了全场。要是安贝尔以后天天跟他爸爸吵架，那我们店不就火了？你这小坏心眼儿，好好配你的菜啊，别给微微丢脸啊。这幅画是佳佳送给我们的。安贝尔常说这只猫代表他，这个呢是丁一哥，这只代表我。这幅画象征着我们8个人一条心，友谊长存。不错，你们几个年轻人真的很有创意啊！谢谢你们，平常给 Amber 带来这么多的欢笑。吴叔叔，我去后厨给您准备晚餐，让我哥再陪你看一会儿。好，吴董随便看。好。吴董，请坐。坐。今天的菜都是我做的，不好吃的话别见外啊。不，很不错，很不错，这都是 Amber 喜欢吃的。你们这几个年轻人真不简单，真没想到吴董会约我们来这里见面。我是不想太拘谨，而且我也想了解一下这个让 Amber 快乐的小天地啊。你们这几个年轻人呐，真不简单。你们应该知道今天我约你们的目的吧？是因为 Amber 妈咪的事吗？我知道今天你们一起吃过饭，高琪还带她去购物。人与人之间要想了解对方，难免少不了时间。况且，高琪是 Amber 的妈咪，Amber 从小就没见过她，难免会有些好奇心。思睿，我暂且不管你跟 Amber 的未来会怎么样，但是最起码现在你是她最信任的人。在这个关键时刻，我希望你能够好好的照顾她、对待她、保护她，千万别让她受到任何一点伤害，好吗？吴董，你放心，我明白。薇薇啊，哎 ，Amber 有很多的朋友，是真是假，Uncle 看得非常清楚。而你是对 Amber 最真心的，我希望你能够多多的帮助她。毕竟 Amber 没有你经历的多，也没有你成熟。我明白。你们俩兄妹从小就没有父母，肯定能够更了解 Amber 失去母爱的痛苦。很遗憾的是，我给了 Amber 一个生命，但是却没办法给她一个完整的家庭。吴叔叔，Amber 虽然没有得到母爱，但是有你在她身边，她得到了双倍的父爱。高琪是 Amber 从小就所期盼的，我做再多的努力也没办法弥补。我打个比方，你很期盼一个男人对你的爱，将来有一天有另外一个男人给了你10倍的爱，都没有办法弥补这个缺口，对吗？吴董，您希望这是个怎样的结果？高琪是绝对不会做无利可图的事情，在他的心中，没有比金钱更重要的东西。我怕 Amber 对他动了真感情，再一次受到他的伤害。吴董，您放心，我会照顾好她的。只是高琪跟 Amber 讲过你们当年离婚的事情。他说是你用钱逼他放弃 Amber 的。每个人在讲自己故事的时候，都是以自己为中心出发的，所以自然是自己对，别人错。只要 Amber 相信的是哪个版本，那个版本就是故事的真相。只要高琪不再伤害 Amber，那我跟他当年那些恩恩怨怨，到底是谁对谁错，对我来说一点都不重要了。吴董，来，吴叔叔，我大胆问一句啊，你现在对 Amber 的妈妈还有感情吗？如果有可能的话，你会不会和她复合呀？这我真的不知道了。
哎，太好了！我妈终于不再软禁我了，朕终于可以出来看一看、走一走。你看，我妈把他放出我来。告诉你啊，以后去哪儿都得跟我汇报。妈，今天吴叔叔包场，请康子睿和薇薇吃饭。梦姐，莲花，我一直不知道该怎么称呼你，是叫你韩太太，还是华太太？我这2个儿子的爸爸，现在跟我什么关系都没有，就叫我梦姐吧。挺好。吴董您坐。好。梦姐坐。吴总，上次我喝多了得罪你，真的太不好意思了。没事没事，过去的事情别提了，忘了最好。我还有点事儿，这1万块钱是今天晚上的饭钱，谢谢你们啊。哎，吴叔叔，不用这么多。不，这是给你们年轻人的一点鼓励。那谢谢您的光临了。哎，好，再吴董，见啊！我送您吧。不用，再见啊！慢走，吴董。
都好了吗你？差不多了。哎不，疼！怎么了你的手？也没什么大事儿。别动。哎，疼。这儿疼啊？嗯。这儿是骨头。这儿呢？好像好一点儿。想什么呢，薇薇？我在想，吴雨婷送给 Amber 的那张贺卡上要写什么？有你在身边，真贴心。哎，好像挺合适的啊。不是吴玉婷跟 Amber 说的。是我韩定一跟你说的。跟上应总的车，开车。你今天真漂亮。我们今天要见的那个银行家，他对我们的项目感兴趣吗？我已经替你把功课做好了，我把你的身份、背景以及投资产品给他说，他非常感兴趣。拿下他的机会有多少？全世界没有人能拒绝你。
我死里！停车！老吴啊，咱。这是我们2个人一起住的房子，我一个人去看有用吗？你不是说过陪我一起来的吗？你妹又不跟我们住在一起，她第一件有用吗？你乖了，你先把房子看好，等我有空的时候，我们再一起买家具，好不好？那好吧，等你有时间一起来看吧。听话了，你不是一直都想有一个我们自己的家吗？你定吧，好不好？你喜欢的就是我喜欢的，来。好吧，拜拜。我不是跟你说过，我不来找你，你就别来找我吗？你天天跟着我，你不用工作吗？老板叫我来等你下课的，他特地吩咐先把其他工作放一放，专要听候大小姐差遣，然后再看一下，要不要替你回家拿些有用的东西和衣服。我需要拿什么东西，还用你去取吗？别想踏进我房间半步。如果我需要什么，我会让欧阳翘去取。是小翘告诉你，康子薇在埃菲尔找到我的吧？是的。就知道你是为了这个才跟他拍拖。戴迪就爱找人跟踪我。他不是跟踪你，他是担心你一个人在外面过得不习惯。你回去告诉他吧，我从来不缺人疼爱，这些天我只是给自己放个假。我不是不回去，只要他在我就不回去了。他如果不在，我考虑看看。你联系一下微微，问他是不是在来的路上。柯兰姐你好，我是 Victor。Amber 问你是不是在来的路上了？你怎么有微微微信啊？还有印东。
好吧。从一个男人的角度来讲，你觉得这里的房子有没有家的感觉？如果你每天工作结束以后，会不会特别想迫不及待回到家里啊？我觉得这个房子算了。看得出你很喜欢这个房子，你喜欢的就是我想要的。你真的打算和康子就这样下去吗？你有没有想过怎么处理你们的关系？这跟你有关系吗？我什么时候事事都得向你汇报了？你现在不想，你总有一天要想这个问题的。你根本就不是来陪我看房子，对不对？好心情都被你破坏了。还有3套房子要看呢。不看了，都是我爹地找的房子。可是你在其他地方找房子的话，那些人还是会给老板面子的。那我用你的名字来买不就行了吗？我不想沾他的光。说什么呢？谁沾谁的光？当然是沾你的光啦！要是没有你的话，我怎么认识你哥啊？那我不是要叫你一声未来的大嫂？好奇怪呀！未来小姑，我跟你说，这里房子真的特别漂亮。你哥可以对着这里的美景构思他的电影，我呢就在厨房里给他做美味的小吃。哎，你今天有点不疼啊？有吗？别说我了，说说你吧。你真打算住这儿啊？你爸知不知道？有这个地下党在，我如果掉一根汗毛，或者是有一片树叶落在我的头上，我爹地都会第一时间知道的。你呀也不能怪他，就算没有他的话，你爸还是会用别的方式去关心你的，多幸福啊！爸爸妈妈一起争你，我们局外人看着都眼红，你还不知足。我爹地是不是收买你了？用收买吗？你爸是个多优秀的爸爸，我们都看在眼里了。你这么喜欢我爸的话，你干脆做他干女儿好了。那我不就做不成你未来的小姑了吗？哦，对了，那怎么办？算了，别为这个烦恼了，咱们再慢慢商议好了。把包给我。你还要坐我车走吗？不坐了，我坐微摩托就好了。安本交给我了，别跟着我。怎么样？好羡慕你们啊 ！WeLove 现在越来越像一对小夫妻经营的餐厅了。是吗？你们别胡说啊！哎，你脸红什么呀？啊？第一个，你看微微脸红了。难道你们俩之间的暧昧关系有升温呐？我不在这几天，有变动啊？